手牵手，有你的笑容，手牵手，充满你的爱。踮在一个世界上，有快乐甲悲伤，因为你对阮的体谅，阮的心内充满芬芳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英雄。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春风。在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理想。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。永远的太阳，手牵手，有你的温柔，手牵手，有你的关怀。真是啊！哎呦，我惊一个，我叫是你，无安怎吼？有防好无？你真好啦，多谢你，阿姨，你对我囡仔实在太好啊！大家平安就好。多谢你。你这么晚了还没回去啊？哦，我是来看看阿喜的伤势怎么样。那你坐，我去倒热水。刘老师，坐。阿喜，你今天表现真是太勇敢了。你也不是救了喜妹吗？我是自私，因为我不想失去喜妹，而你真正是在为喜妹着想。我只是不希望喜妹失去两个孩子，而痛苦一辈子。这就是你无私的地方，阿喜，你才有资格做喜妹的丈夫。我说错了吗？难道你不喜欢喜妹？不，我不是不喜欢，我只是想到你曾经说过的，真正爱一个女人，是要让她幸福美满。我的条件不如你，只有你有真正的资格做喜妹的丈夫。也许我在某些方面比你好，阿喜，我祝福你跟喜妹，白头偕老。刘老师，阿喜，答应我，好好的照顾喜妹一辈子，好不好？我会的。你买有袂紧张啦？谢谢啊，你压力就很大的哦。真的啊？阿母，
以前甲阿爸结婚的时阵，阿爸敢有甲世情共款缘投？囡仔莫听教话啦，你无看阿母听无闲着。世姐，你是不是无想要做我的阿爸，所以才会带是命伊？哎呦，囡仔人伫讲啥？出去出去，去外口，去外口走。金珠啊，虽然世界袂用做你爸爸，但是我还是较早共款听你啊。一定的哦。当然一定啊。那咧，我出去啊。遮济啦，我替你洗头。阿春啊，你是好啊未啦？较紧的啦，看死的了。哎呦，你哪会遐慢啦？阿母啊，你要好啊，你免着急。这姻缘吼，实在是足歹去暗算的啦。我安尼一直想讲吼，阿喜也会带秀玲，啊嘛是想讲吼，要甲恁两个杀做对，还想袂到讲吼，即马阿喜啊是要带四妹啦，人要讲吼，姻缘天注定，较想也无毋对啦。阿喜啊，来，好啊，洗米落穿嘞。这领西米露吼，是恁阿爸吼，较早咧带我的时阵穿的啦。我就想讲，还阁新鲜滴的，咱就免阁加开钱的。哎呀，阁下输哦。恁阿爸吼，都去互日本人掠去做军夫啦。一个去都无倒转来。伊即马若伫的。看到这个慢囝要娶某要成家吼，一定会足欢喜的。阿母，多谢你我带师妹。我无答应你，敢会应会晓？什么人要做什么人的某吼，拢注好好伫的啦。人讲若有缘的时阵吼，你安怎甲拆，都无法度甲拆开。伊嘛是有法度好做伙，若是无缘吼，你搁安怎吼叫因做伙，嘛是无结果啦。阿春啊，物件你有去顺顺看看，看有倒位吼款哪有够去无？要摕新娘迄边的啊？有啦，嘿，有毋着紧去搁看卖讲。妈，较紧的啦，时间点要到啦。我知影啦。紧的吼。好，安尼你来。怎么了？在想什么呢？我在想，我选择了阿喜，到底是做对了还是做错了？都什么时候了，怎么突然想起来这事儿呢？妈，我放不下你。傻孩子，你嫁到陈家，还可以常常回来的看我呀。何况现在安邦在这陪我，别胡思乱想嘛。啊，妈，如果你要我留下来，我……傻孩子，是我们江家没这福气，啊。我最近啊，常在想，这缘分的事儿，实在是很奇妙。这当初要不是为了我，你可能就嫁给了安邦，而不是国强了。之后，这安邦又出现了，他到底是我一手带大的呀。我想留下你，也想留住他，一心的呢就想撮合着你，可是总是抵不过个缘字。
细梅，你知不知道我是什么心情看这个婚事啊？我是以嫁女儿的心情来看这门婚事的。就算嫁到了陈家，在妈的心目中，你可是我永远的女儿啊！能做你的女儿，是我的福气。好，别哭了，你看看，妆都花了啊！来，把这戴上。这么漂亮的珍珠项链。这是妈当初结婚的时候，我娘给我的。本来呢，我想留给我女儿的，可惜呀，我就生不出个女儿来。现在给你，啊，乖。啊，好了，不哭了，啊，来起来，人家都在等着咱们啊。妈在这祝福你跟阿喜俩白头偕老。谢谢妈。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。哎呦，阿姨啊，妈咧紧张鼻鼻喘啦，哈。新娘奶还未出来啊？伊咧出来啊！啊，出来出来出来！王弟，哎呀，新娘出来啊！我嘞。我把喜妹交给你了，啊。妈，您放心好了。来，阿姨啊，喜妹，恁两个吼，甲古墙烧一个香者。国强兄，您放心好了，我会好好善待喜妹，也会照顾金龙和玉凤这两个孩子。妈，请您坐这。我给您磕个头。好了好了，快起来吧，起来啊！喜妹，到了陈家，做个好媳妇儿啊，家里不用担心。不哭了，妆都花了啊！时间无早，莫耽误良好心情。哎呀，咱都错啦。下一口气。来。别误了好时辰。妈，
谢谢。雪莉，囡仔买啥收回来？啊？见你啊，囡仔无红包，敢买一件衫总会用的吧？等，我咧问你啦，囡仔买啥收回来啊？你敢顾遐顾死啥就要创啊？你这大声冲呀！你个，乖哈。爸，你袂用讲给妈妈。是，你乖，先入去内底哈。我呀。你先入去，来，乖，入去啦，好。你讲，这一对，你讲啥？我甲你吹啦！金破，你别做啥？你害我，你别做啥？下来！你有钱，你买啥？我是恁翁的，你这是无要讲我死话心啊？这个世界上，你是阮的力量。你大家人敢自由人，要吃唔讨赚，你要值钱，该我去赚走。你今摆是咧讲啥？你今摆是咧讲啥？你也想不清楚，当初是我是安怎照顾你，若骂过你的，你今摆竟然敢甲我踢笑，哈？钱，还够钱无？你去抢啊！规因厝你抢到人，我抢无钱啊！水，我是你人，你现在是要看人甲我逼罪，甲我逼好死是不？你信不信？你讲啊！金哥，你别做啥？你是民雄的你啊！再去买这地摊的钱是我的啦！你是欠的。接啦！金哥，放开啦！金哥，你哪会变安尼？这么多年啊，敢讲我这么多年想的看拢无够。之前你跋筊，搁来啉烧酒拍人，你还怀疑你不找你的父母，我真是想无命。这个是我有过去的所在。你有骨气，你就袂连累你的某囝。你若有骨气，你就会清楚，我摕囡仔的钱啊！我真是有需要，好过啊！